一心受尽情变卦，一世魂魄无留名，啥人做到无分无怨的运命？叹一声，心事百心痛，什么是输赢？一盏过一盏，一山过一山，回头一个看，回头真足痛。一寸风中冷冷的笑。啊，对啦，爸爸昨给我十月做嫁妆呢。啊？啥？哦，你爸爸给你十月的嫁妆哦？玲玲啊，你爸爸真正是大细心的。阮恁的嫁妆都清清菜菜，你要嫁，伊一出手就这样尔大方。啊，我知影，一定是你开嘴甲你爸爸讨的对不？玲玲，我无开嘴甲爸爸讨这条钱啊，是爸爸一定爱我收落来。安尼阁真歹势哦，予你收甲这样尔勉强啊。哥，啊这是阿香姐啊。对有兰什么？你也是感觉无妥当，你应该去问一下，不是在讲有兰啊。世尊，不是阿公不甘爱计较哦。当初欧成平要卖有兰的时阵，一开嘴就二十亿呢。到今嘛，这条钱你阿兄家还未处理好。啊，今嘛有兰要嫁，伊阁包这么大包的嫁妆，我真正是唔知影哩。我老恁一个查某囝，阁爱开这么多钱。啊，阿哥伊本来就是安尼，你莫囥在心上。我是不是应该把这笔钱退转给爸爸？你着做你甲收起来嘛，迄嫁妆是恁爸爸给你的，哪有啥物通歹势？啊，不过我着是烦恼玲玲今麦反应啊。你唔要烦恼，讲桂林爷安怎想，你只要欢欢喜喜甲世尊结婚，啊以后你就是俺家的新妇啊，就算桂林伊想要管，嘛管袂着。嗯，死狗，你一定要来家己住一间啊。会啦，我会啦。玉兰，伊嘛是我的查某囝。伊要结婚，嘛算是阮家要办喜事。时间真正过了足紧的，目一年已经二十几年啊。我常常拢会去想着，有咱打破当爱饲的模样，想袂到即马，伊已经要嫁人。妈，你莫艰苦啦，那安尼我唔敢离开你呢。我无爱嫁啊。戆囡仔，你哪会讲这个话嘞？等你甲世尊就是为着这工等遐尼久啊。你起码呢，是要世尊去等我久啊？世尊你谅解啦。无喏，我才袂谅解嘞。我这届吼是心肝俩瘫痪，绝对哦袂予你有反悔的机会，一定要甲你娶回去娶。是讲，世尊啊，我将玉兰交予你吼，是真放心啊。
阿哥才打过去恁家吼，迄大家新妇才打开始要斗阵生活，但要有一段吼适应的时阵啊。时到吼，你都要较体贴的，唔通叫阮玉兰受委屈，知无？你放心，我一定保护玉兰的。对啦，阿刚有讲结婚了，你是要留伫台北，还是要返家己？我甲玉兰事业拢伫台北，当然是留伫台北。你敢有甲你妈妈讲啊？我是还袂甲伊参详啦，等结婚以后再甲伊讲啊。我想，应该当体谅啦。是毋是讲伊中途进前要来验收？唉，人是大头家，哪有遐尼侪时间去你育幼院？主耶稣，我到底应该怎做才好？我一开始有发现漏水，你无起来修补，咱年久未清哦，就愈来愈严重。一直到最后无都修补，咱你就做大水。唔知伊敢听我讲的话？喂，你好，我是海邦总经理王文广。但是，我想要了解一下育幼院老水情形，即马处理安怎？哦，拢处理好啊，吼。哦，好，多谢你，辛苦哈。我两面过去看。好，拜拜。文广。你两个新人哪这么有型的？我是哦，专工来找你来吃饭的啦。顺便阿你个事情破出来了吼。叫人出去也是，你嘛做了伤过明显啦。啊，等下到厝看到玉兰甲世尊，就随个翻头出门。啊，无世尊若看到我，又阁唔知要讲啥物。唉，啊，但因的婚事讲了安怎？有啥物问题无？有啦，啊，着阿雄和玉兰嫁妆的问题啊。桂莲迄边在讲话，伊讲当初吼。阿雄好温良的，无像玉兰的遐多啦，所以迄边在乾坤啦。阿雄和玉兰的，这是伊的心意，
你饮几年是咧轻昏啥？我来开。林姐。哎，阿勇。我是来找新明兄。啊，来坐坐。阿勇。哎，无恁坐坐，我来泡一下茶。唔免啦，我甲新明兄讲几句话，讲煞我就要走。我先出来买面。好，我先出。哎呦，小姐，谢谢。想袂到你竟然来找我，我是为了协议书来。协议书我拢已经收掉啊，有啥物好讲？讲实在，这二十秒我应该爱回。我拢已经无甲你讨啊，讲这是要创啥？搁再讲，当初你若肯照约束行，我的新平企业所有的股份都袂落伫丽珍的手头。啊，若这一点哦，你家己都要负责任。啊，咱交往这么多年，你对我呢哦，真真假假，实实虚虚的。啊，我借你遐尼多钱，我唔相信讲哦，你起码连一角钱都无。所以我咧想讲，啊，所以你想讲。一定要看我死才会甘愿就对。阿勇，你讲了嘛无唔对啦，这个代志我家己来负责任。家己借遐个钱，我拢转入去大众投资，结果一仙钱都摕袂转来。等发觉有问题时阵，想要过大陆处理，连机票钱都买袂起。总共一句啊，这是我家己做得来。这个钱唔是讲我歹付。老实讲，我对你无信心。还佫有，要哪证明讲你甲姚兰是一刀两断无关的？只有干哪，赶紧嫁予世尊。啊，我是拍算讲，因两个若是结婚了后，这笔钱才要付予你。敢无需要安尼继续侮辱我？协议书烧掉，就表示我的志气。敢讲你看袂出我的决心是？你协议书烧掉，就表示讲你对我王邦勇有了解，对我有信心。啊，你嘛知影啦，我不爱开欠啦，我讲话算话。当初咱签的协议书内底条件，我绝对会照约束起。咱最后开的价钱是偌济？莫怪是二三十年的老兄弟啦，真人面头前我就无需要讲假话。既然你要表示你的信用，那安尼我嘛要表现我的风度。当初咱最后结论5亿。我加一杯给你，才有10亿。以后咱两个就无相欠。我希望这钱你摕去，会当东山再起。希望。这钱你摕去了后，从今以后夺到咱两个金子来，请你收下。新明兄，啊，你大陆的生意安怎？感情上也无法度起诉为生。这是台商的悲哀啦，钱有你无出，到尾啊工厂阁规个拢是别人的。若要转来，都还阁摕钱放人啊！我算幸运啦。总共一句，这是我家己做得来，但莫讲遮个啦。阿雄，嘛是爱恭喜你，嫁查某囝。多谢多谢。原来这个查某囝等于是我捡到，阿妈都爱感谢你、家言子啊，这二十几年来，安尼甲教育，安尼甲抚养。但莫安尼讲。我那好佳哉，有玉兰这个查某囝，才法度弥补我甲人生无囡仔的遗憾。无论安怎，玉兰也陪阮翁阿母度过一段真快乐的日子。还是要嫁人啊，要嫁的对象，阁是海底的后生。人生啊，真歹予人预料。新明啊。有一件代志，我有一个疑问，
放伫我心肝头已经足久啊。每一届我若开嘴要问你，话甲嘴边，我就阁吞倒转，问袂出来。是毋是要问海底的代志？我承认啦。当初我是为了一个贪字，加上六合不断恐吓，去把我卡住，我才会想着讲要利用海底的股份去银行超贷。到尾海底知影，我回头要甲六合讨遐个钱，想要甲六合心胸手软，杀人灭口。因为安尼，我需要排掉谋财害命这个罪名一世。若不是这兄弟安尼出钱出力，咱两个今仔日无这款的场面。阿雄，咱做兄弟几世人啊，代志到这，我也无需要温暖，海弟。真正不是我害死，我嘛下袂落手。这二十多年来，我受到良心的苛责，我的日子嘛无好过。每暗我总是感觉海底伫我的身躯边，目睭金曲曲伫咧看我。后来我会这么落这才落魄，甚至流落街头。冥冥中，这是我的报应。为人不必苦贪财，心机费尽变成灾。一步若错，步步都错。所以讲，咱做人一定要脚踏实地。小芬也听你讲的，再三行善事，第一莫欺心。我希望你会当重新开始。阿勇，多谢你的金言玉语，我会谨记在心。好，你家己来保重，再见。心平，对当东山再起，起死回生。你爱的人若不是阮，啥啥着爱温存。讲那是酸，听那是酸。深深思念你，我对你情绵绵，不知是苦。照你所想的，真是是查甫。哎呦，赞赞赞！我嘛明仔要再去给你报一个。哎呦，阿信，啊，问你巴肚内的囡仔，真正是查甫呀？是啊，你让彭妈妈福气啊，跳文玲的第一胎哦，就生查甫的了。哦，你厉害哦，厉害哦。爸，刚才我提出了。恭喜挂桥来了，对不？颠倒文林无要无紧，对啊，阿你头拄仔咧欢喜啥？对啊，爸，我甲你讲，文林巴肚内囡仔是查甫呢，恭喜你啊！有影？嗯，有影。啊，搞搞搞搞，阿志祥啊，生查甫啊，咱家都努力啦。哎，明仔吼，我叫人去掠几只土鸡啊，甲你报。爸，你干嘛？真正是红阿婆呢，头拄妈妈讲要掠去甲我报。红阿婆，阿婆哪有无甘心的哈？甘心就甘心啦，莫安尼讲着话，阮鼻腔出来了。回来厝的哦，我听到好消息，心情是真好了。互你母甲到底哦，气氛拢坏了了。我问你，
你和玉兰十要做嫁妆，敢会无跟我参详一下？啊，玉兰是我的查某囝，我和伊嫁妆有啥物唔对？啊，我即马都有才调啊，我唔着加挂和伊。是安怎本领无遐济？玉兰是我嫁出去的查某囝，我甲添妆才是理所当然。啊，本领伊是招你吧？一定也无离开咱兜啦，咱兜闹啥物会，伊一定有一份。计较遐尼多是要创啥？姑娘，啊我安尼做，你心肝内有无欢喜？袂啦，玉兰是我的姐姐，哪有啥物关系？而且咱拢是一家人，哪得计较遐尼多？有听到无？有听到无？妈，不管是本人还是玉兰哦，咱拢是一家人啊，这款代志有啥物好冤的啊？对不？那安尼以后，玉兰就袂使阁转来分财产咯。坐下。妈，我还袂死。你啥物人甲我听清楚？以后若要住我的面头前哦，讲我分财产啦，一家人若要孝顺。讲啦，我若用算盘，你小可叠一下。到时阵吼，文忠一分，我一分，文玲一分，阿成一分，还佫我巴肚内大孙一分，爱一平。小分子啊，阮讲玉兰一人一份，你爸爸还佫有两份，到时阵啊，一定是我的。安尼算起来，咱这房有七分呢，会好啦！哎呦，分掉，会好啦！你讲林贵人差要分财产，啊？是啊，伊连文玲、我，啊，佮文玲搬到来的迄个囡仔，拢算一份。哦，那安尼，佮咱恁这口罩就占三分啊，恭喜你哦！实在来，你讲一个好消息啦，文玲搬到来的迄个囡仔是查甫的。真是的。文玲这个查某囡仔，真正是智盲仔，头前啊都要生查甫的，安尼咱吴家都有人传香火啊！来，囡仔若出事了，紧想办法抱来给我看，知影？对啦，啊，你这还够欠啥？我看拢差不多啦，那还阁欠啥物？我家己想办法就好。对啦，你啥物时阵要甲合约转互我？随时拢行啊，因个问题是，你敢有钱？钱我拢准备好势啊。咱后手迄个五亿若入去海邦，你自然就会知影。事后你甲林贵人讲，公司整个营运啊，日本总公司方面。已经转了新的代表，我是足好奇的，你到底有偌多资源甲财产啊？你若想要知影，对我这个老爸，要较诚心诚意的。即摆上要紧的，是文玲巴肚底我迄个孙啊，爱甲我照顾好势。以后你若无得顺我意来友好我，最起码我还阁有第三代通阁五万。就要结婚啊！这么紧哦！进前订婚啊，所有代志拢已经办好啊，后壁咱赶紧结婚，嘛是我甲小珍的心愿啊。玉兰，嫁出去不必伫厝里哦，入人的门就要去顺人的意，大家有嘴，新妇是无话哦，也若无会去过人的碗，知无？
你放心啦，尤兰性别这么好，敢卖一定会好的。谢谢。你拢伫个？我出来一下哈。唔免啦，我甲世尊嘛应该要离开啊。 啊，尤兰，伊是来甲咱通知讲，十五就要结婚啊啦！真实的，尤兰，真欢喜我会当看到你穿新娘衫。爸。 我想，到时应该无人会欢迎你在场。你敢会当，莫参加？若兰，自你幼幼红红，我甲你请养成人，唯一的心愿就是希望有一天，会当看到你结婚。 为着你甲世尊的婚事，我牺牲一切。本来我是希望会当陪你走入礼堂，亲手甲你交予世尊。但不即摆，即摆竟然连你的婚礼我都无法度参加。这嘛不是我能决定的。 你明明知影你哪去，还是什么款的状况？你想要讲的为难尤兰呢？新平，你是要去倒？我出来行行的啦。既然我都无受欢迎，你参加就好啦。 我来当目睭远远看婚礼进行，安尼我就心满意足啊。可是，因若无要欢迎你，我嘛无遐气啊。妈，你爱的人，不是。 声声就爱温存，讲那是酸甜，那是深深思念你，我对你真绵绵，不知是苦也是甜。因若无要欢迎你，我嘛无遐气啊。 玲玲啊，若要知影讲我回来会互你为难，安尼当初我就不应该答应你搬回来。你安尼，毋是做玉兰歹做人。无要紧啦，玉兰若当欢欢喜喜结婚，我一点仔牺牲算什么？不要紧啦，吼，我出来一下。 托你，恁等下甲丽晶参详一下，好心平甲我同齐去，我保证绝对袂让心平后白讲话。我拜托你，替我来甲心平达成这个愿望，好不好？免讲，我甲人家娶新妇，谁哪着让迄个三林凶手来？ 我唔对啦，伊若甲出现哦，脚骨我都甲讲有断。啊，第二个阿叔叔，你绝对袂当答应这件代志哦。恁结婚的事情拢已经定好啊，啊，即摆佫为着这件代志，不甲大家无欢喜，安尼歹彩头呢。妈，无安尼啦，我是恁，莫互伊落来介意啦，伊伫代表管理就好啊。
阿姐，我拜托你了，毕竟已经请我二十多年了，伊好啊啦，我不爱听这啦。你已经要入门啊，又搁咧讲这，我无希望我的新妇搁继续学新兵利用。阿姐，我请你相信我，这是我最后一届替我杨梅讲情啊，是要几届最后一届啊？ 你最后一届帮助伊，就是烧掉伊写的迄张批，送恁的证据，安尼无啊？你想要唔等于叫伊莫来？谁那达变都爱我去牛埔？哼！是因为我妈妈，可是讲，我杨伯袂当来参加我的婚礼，那咧我妈妈伊嘛无愿意来，我妈妈无做唔到代志啊，伊说因为我杨伯袂当来救。 恁迄个老母头甲歹去啊！我是袂对伊安尼戆戆说，想无呢？伊现在要遐停留新平要创啊？阿金，我求你成全我，我就想要得到伊的祝福。阿金。 我拜托你答应我。好嘞，你起来。我袂阿静答应我。哎呦，丽金呐、啊。安怎？哎，啊，无安尼好啦。我看吼，也是咱先转来家己，替老细尊因转来，啊，台北个代志我帮用来处理就好啊。 予人因吼向因爸母消息，咱莫再丢嘛。安尼乌心边哦，有来无来，咱看袂到嘛。圆满较重要啦，吼。迄种人若敢来家己哦，予我后悔倒去。万一我若讲出什么歹格调的话哦，到时唔好怪我嘿。嗯，阿姐。妈。 你起来，我跟你讲哦，恁大家若讲一番的话，就表示同意，你免烦恼，起来吼，伊个性生成安尼啦啊。阿嫂，阮妈就是安尼啦，大家随大夫心，你慢慢就了解啊。哥，啊，你敢有甲文公讲，要请伊做伴娶的代志？ 有啊，已经讲好啊。啊，那安尼我做伴家，假使讲阮若配做一对，伊敢会反对？你讲爱我甲细芬两个人配对做你的伴娶，去伴过啊？嗯。好啊，啊，规定吼，只要为着你的婚礼，我做牛做马拢免啊。嗯。 我就甲你讲哦，不过像婚讯袂遐尔幼稚啊，伊是我的囝哦，我想了解啦。那安尼哦，我俩放心甲细芬讲啊。嗯。啊，玉兰啊，啊你结婚讲，你阿姨妈妈嘛是来遮，啊等细芬来娶你哦。迄天唔然我妈妈会来，我阿幼伯嘛会来。哦。所以拄则我甲细芬去上药局，请阿静。 会当答应婚姻又白来，啊！阿玲阿静敢有答应？阿静伊是无应我啦，啊，不过托较袂因话，伊讲这是女方的代志，无看好了了。嗯，丽金哦嘛做真大个牛婆啦，做人哦嘛有一个精力，啊，无互新朋友来参加你的婚礼哦，嘛讲袂过啦。 恁爸爸迄边你放心啦，我会甲伊讲啦，而且你永别管。啊，你着安心啊困，做一个吼上水的新娘，哈。嗯，来咧，我想你困啊。嗯嗯。哎，啊，搁有啦。有一个咧哦，你放假看卖啦。过去哦，查囡要出嫁进前，妈妈哦，拢会甲查囡一个骨头，迄就是哦，东方迄美。 啊，要睏哦，上床之后吼，你就爱把家己鞋啊，摕去踏红色鞋啊垫，啊，嘴都会偷偷。
好念，我会踏你的，看到头壳累累。我会踏你的，看到头壳累累。对啊，什么意思？去没有你老安尼做，红师哦都让你压落底，啊你以后叫红师做啥物嘿，伊都头壳累累，乖乖听你的话。安尼敢有效？哎妈，啊你哪会知？啊，到妈妈要嫁恁爸爸的时阵哦，恁外妈教我的啦。哦，啊是讲嘛，迄暝你敢有？你干嘛呢在？哎呦，啊妈妈都迄暝哦，伤过紧张啦，啊煞袂记起啦。啊，唔只一世人哦，互恁爸爸安尼食死死啦，啊连伊要娶细伊哦，我嘛唔敢讲唔啊，啊唔知今麦有恁姨娘。无怪。新娘拜别爸母，多谢恁的照顾。爹，爸，出嫁哦，不必再嫁哦。为今日开始哦，你是去旁人的饭碗，事事行行爱谨慎，风台风晒爱依靠大家，做一个好媳妇哦。格兰，尴尬，年龄较淡薄，你嫁过去哦，都爱较骨力，生枝脱叶，好尴尬，加添几个子孙。香火旺盛，
下恁的拥有之物。有兰啊，经过这段日子风风雨雨，你总算嫁予你心爱的人。爸爸祝福你，从今以后幸福快乐。玉兰，你要嫁人，妈妈真正足不甘的。也不过，看到你会当找到一个幸福的归宿，妈妈嘛感到足欢喜的。妈妈祝福你，嫁到一个好翁婿，生出好囝儿，幸福平安，真是妈。我即马将玉兰甲交予你，你也好好甲听受。我知。